漂亮姨姨们好，今日份开头是大海参不是美少女时间。精致的美少女早晨也要认真洗漱，虽然只是躺着吧，问题不大。不管怎么样，咱们都是颜值担当。下面进入今日份配餐吃播。最近都是人类芭比为晚餐，家里冻干消耗的特别快，所以今天来拆新冻干了。福佩迪猪猪冻干，猪是小鱼干为数不多不过敏的肉类，所以我最近对各种猪产品都很种草。每盒冻干都附带检测报告，所以得试吃。里面是同样的小包装，每袋25克，我家的饭量1顿2袋刚刚好。夏天我真的太爱这种独立包装的冻干了，对挑食小猫来说随开随吃不会浪费。这款冻干肉香蛮足的，质地比较酥脆，而且它还是纯猪单一肉源配方，使用猪里脊这种优质部位的鲜肉，低敏又好吃。今天和包蛋这个冻干爱好喵，吃的就是嘎嘎沉浸，嘎嘎开心。喝他俩很喜欢的交响乐汤罐，家里这个库存告急了，但是没有关系，补货已经在路上了。这个清汤就是有那么大的魔力，回购停不下来。这个冻干因为质地酥脆，复水挺快的，今天就浅加这1罐汤，不额外加水了。以下是今天的愉快吃播时间，大家观赏愉快，天天开心，啾咪拜拜。又是新的时光，依然期待你的到访。等秋日来临，等你慢慢走近，和你漫步森林，或坐在金黄的屋顶，但寒风凛凛，湖水开